各位好朋友，大家好，大家平安。我是台语文信望爱的台语老师苏彦德。今仔日要甲大家分享这篇文章的题目，叫做《台湾人做日本兵的小故事》。这是一个真实的故事，主角是我的结拜兄哥。因为我问我的老母，甲我的阿叔所了解的一寡点点滴滴，我就甲写落来。时代离咱愈来愈远，记忆愈来愈含糊。这是发生伫1941年到1945年太平洋战争的故事。我伫1959年才出世，太平洋战争我无亲目睭看见。下面这个小故事是我为着要了解今年的往事，问我的老母甲结拜阿叔对因的口中所听到的一点点过去。我的太祖伫清国时代是高雄路德大社庄的大地主，住伫阮祖厝附近的居民，拢是阮太祖传传落来的后代。古早规个大社庄有一半以上拢姓苏。我读国小的时，我的母校大社国小有一半以上的学生拢姓苏。今仔日我要讲的故事主角是我的结拜兄哥苏兆虎。伊大约伫1924年出世，大约加我35岁。因为古早人拢生足侪囡仔，致使济岁人有可能爱叫减家己岁数的囡仔阿叔也是阿舅。我的结拜兄哥苏兆虎，大约伫1944年以20岁的时，互日本政府调去南洋做军夫。迄时伊已经娶某，我的结拜兄嫂已经有身。苏兆虎甲我共款一个太祖，因迄房有5个兄弟：赵良、赵欢、赵虎、赵正、赵川。苏兆虎排行第3。因另外4个兄弟我拢捌看过，独独毋捌我的另外一个结拜兄哥苏兆虎。我捌问我的老母，我的结拜兄嫂苍啊，伊哪会无翁？阿母讲，兆虎死伫南洋，我听了真心酸。1945年太平洋战争结束，日本战败，一批搁一批的台湾兵，互大船载入港口，一批搁一批的亲人去港口等我，盼望亲人赶紧入港。有人欢喜，有人悲。经过一摆搁一摆的等待，我的结拜兄嫂拢等无伊思思念念的爱人。听讲最后一帮船要转来啊！长辈甲结拜兄嫂讲，你踮厝内等待阮的好消息。不安的心情伫亲人的腹内加滚，得到的结果船去人空。亲人目屎捧着，亲人流目屎捧着苏兆虎的遗物，踏着震动的脚步，甲苏兆虎讲：兆虎啊，你已经转来台湾啊！兆虎啊，你已经到厝啊！这时，我的结拜兄嫂跪伫厅头的埕斗，目屎四淋垂，叫天天袂应，叫地地无声，一阵搁一阵的哭声，亲像水墙对山顶流落来的化休声，亲像春雷变变叫恐怖的怪声。兆虎啊，兆虎啊，你哪会遐尼侥幸做入去，放我孤单一人？你的亲生囝还未看到你。你忍心放阮母仔囝做你去，你哪会到这？我已经写袂落去啊！敢讲这就是人生，这是一段人间的悲剧。离现此时已经75年久的陈年往事。赵虎兄，你好好安息，你的后代过了真好。多谢大家努力。